好，身体不舒服赶紧打电话叫119，但是却出现了在台北市有被人投诉这个119的作风太官僚，差一点害死一条命。台北县新店这一位苏老先生，他日前因为胃痛需要就医，家人打119求救，但是没有想到这个电话转到北市消防局，电话的那一端的消防队员竟然要对方改打台北县的消防局，因此当中延误了20分钟的就医时间，让家属无法接受，痛批台北市消防局的态度十分傲慢。家住5楼的苏老先生5天前因为身体不适需要就医，却遭到台北市消防局拒绝，差一点要了一条老命，让家人非常生气。谢谢你们的关心。19那天态度很差吗？他怎么跟你说？你还记得吗？这是我不清楚。嗯哼。宝宝，身体状况还好吗？或许是受到压力，不想再提5天前所遭受的官僚待遇。原来老先生当天早上胃痛急需就医，家人拨打119，但电话那端的台北市消防局人员却说没有提供跨区服务，建议他打电话到台北县消防局。心急如焚的家属立刻转拨104查询电话，但花人员却告诉他消防系统根本没有分区域，换句话说，有人说谎不但耽误抢救时间，还差点赔上一条性命。我们119的服务是不分区域，只要任何民众有需要打119，不管你在任何地方，我们的所有的全省的119通通是可以连线，我们可以互通有互通的，所以我想这个是属于个案。消防署形容这只是个案，没有道歉也没有补救措施，或许是消防员长期给民众都是救人英雄的形象，没想到却因此养成傲慢态度，令人摇头。中央新闻许志明、许华川台北采访报道。